制造业作为我国经济的主体，是立国之本、兴国之器、强国之基。我们富雅机械是专注于烘焙食品隧道炉自动化生产线的研发、生产、销售、服务为一体的企业，经营范围广泛，在行业内颇具影响力。我们富雅致力于成为全球领先的烘焙食品隧道炉生产设备专家，做世界领先的烘焙机器。我们富雅机械有自己的生产基地和专业的研发中心，从产品的配方、制作工艺提供双向的研发支持，质量向上、价格中上是我们的企业理念。选择富雅，我们给您坚实的后盾。